作曲，苍苍白发都相同难命，竹城十二美人楼，拆东呢十二花灰间呢，嚟全楼学长。改末前春句，饭后沉思香茶。老余生与相爷请安。罢了，阿刘学长，今日系上灯时节，应有十二金钗点缀画堂。你替我翻检花册，睇佢是否十二花灰之中缺了一名，替我添香把盏。相爷，紫玉楼嗰个谢素秋一向孤芳自赏，不畏权势，我睇想填满嗰本花册。都几艰难呢，参见相爷。阿师承，你来得正好，你埋位坐下。谢相爷。相爷，金邦来使已经答应你20粒夜明珠，120名歌姬，然后就保存你上位尊荣。但是必须有一个女子，美貌如花，方入得金城上眼嘛。哦，老夫但得保存6位，我都如愿足矣咯。即但系120名歌姬之中，多数庸脂俗粪，试问谁可领班啊？相爷，所谓仕女班头，当有天之角色。我想除咗紫玉楼、谢素秋，冇边一个值得敌忧顾盼啊！嘿，阿师承你想得多啊！阿谢素秋都本应立为夫子妾啊！我为全相位都未敢马花贪啊，我非煎换翠玉的人来，何故姗姗来迟，佢连步慢应嘅。紫玉楼自素秋向相爷请安啊。向梁大人请安。回应。向刘学长请安。
有礼有礼，我是啊。是。小丑，何以你心神恍惚而坐立都不安啊？相爷，非是卖个人意难，要受何堪担直攀？宫中上席归来晏，玉堂礼部都未等下。处处请安言布马，家家游走更陪餐。若则奔波神又下，唉，可怜我得安闲处未安下。相爷，请就。素秋告辞啦，唔系啊你，素秋，就算你坐唔得安乐都要坐噶啦，只怕你一阵想坐都冇得俾你坐，你想行都唔俾你行啊！相爷，素秋一定要告辞嘅，识花学。家园何时挡门？相爷有命，若见谢素秋，只准其入，不准其出啊！红跪在清街上，两行珠泪都已完难。莫明真，望相爷你垂怜苦难，若则何堪攀上岸？事与本成，太半晚尚有十余酒写共诗谈。相爷你何必珠翠愁红？令我的生命召唤素秋，素秋啊，你既然晓话卖歌又走求衣食，我劝你不若暂抱琵琶带一缕弹。任你哭尽千声，你也吐言，有道苦味也难以还。禀相爷，门外有山东赵宇洲应会使入京，特来拜访相爷。相爷，相爷，你快啲传啊！呢、这个赵宇洲才名满山东，你快传佢入嚟，等我再奏琵琶一曲，好斗地把新词谱赞啊！传啦、啊，相爷。阿素秋，何以未见其帖，你就坐立都不安啊？你一见其帖，你会笑逐开颜噶。啊！人嚟，张帖请上来。遵命。素秋，你好想见啊佢咩？嗱，有得你见，你睇住啦啦。人嚟，将赵生按。听命。相爷，相爷，好。
句情，数一秋啊，我望得三年今日，心内眼前人力家，万疮无散，叫句谢秋凉。经已泪湿重逢，是否有遗呀梦？泪眼，哎呀，赵老，我喊紧噶，我喊得好凄凉啊！此话最堪悲，既见有痴男怨女，相对亦难难见呢，愁难叫一句谢秋凉。依难答上门堂，何以你不冲得开？嗰度铁门贼，我唔冲得开，我已经被上爷拘禁咗啦。方是有情话，如此巡流月，相和乱柳，也未可任人扮相。我堂前高声喊，喊一句想不难许，任流难，人道伤心无忌惮，马动无疆欲抽弹。闯闯闯，刀斧难锄同心胆。启禀相爷，秀才闯门，秀才闯门啊！好犯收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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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庄严敢收徒弟起用武忌惮一个门前高声喊一个低回泪暗叹有道苦威难哉，凡啊相爷都不是怜香客啊，相府都不比是欧难你。我被秦外汉先摘你个薄情花，何以你招来啊朗蝶将花叹？相爷，我呢个白发老余生的错作人之患，零断一餐茶与饭，好过食饱三餐的因泪难，未到伤心会喊，未见棺材又点会话血泪难呢？素秋仲留得几多事，不若隔道门儿，任得佢两个喊呀。相爷，你千祈唔好咁难为素秋啊，佢个份你有事都要指靠下佢噶噃。起啦！老三，你系边处啊？我喺呢处啊，我喺呢处。赵罗，苏七，我虽然未见浪面，但可以寻浪之声，手拈罗巾，为罗你把泪痕护拭啊！我喺呢处啊，我喺呢处啊。赵罗，苏秋，我与你虽难见面，但是身在囚思，神交旧谊。浪你情见父慈，在于字里行家，使我倾心欲醉。赵罗，苏秋，我虽是身被机囚难猜祸福，我纵今生不能见赵郎之面，但我此身亦是你赵门之本。赵郎，
你听唔听见我讲啊？我听到，我听到啦、啊。你这咧，赵六、啊，你这啦、啊，我系家眷之恋言你嘅感受前程。只要你在临死之前高叫我数到三声，我总是未读余生，但愿都足矣啊！苏州，苏州，我虽然未见姐姐之面，我希望凭住你历历根性，把你嘅花容杀痛，亲家下同舍。那苏州，苏州，你本属系艳满京华，难得你对我一念念错，仲以身相许。我声势月下，游行未复过，我照要走死难闭目者，就系一见之难求。苏州，我心头往就千般爱，被九尺同门永隔开。苏州，苏州，苏州，只要你肯放过，切，曲曲啼啼都好不耐烦。人嚟，将此狂生逐出虎门外。你嚟，你上嚟，闪开。苏州，苏州。你喊乜嘢？好花似英，诱人呢番，啲弱柳当然饮下怕。我对阿苏秋，你谁呀？青眼，从今你不用犯勾栏，百二个出我。烧一锅嘅烂欠雨金帮好一锅我翻阿秋娘啊，你嘅掩饰真系树堪咩？赞你啲眼门关外压居行。你叫我做乜嘢啊？可叹我愁呀，伤痛向少难觅。你救我，你救我啦！佢强人下家真太惨，我老去如生偷自喊。我老太笼中，除却一把银发之外，手上无权，胸中亦无贼咧。一双月泪仍在眼，鬓发又悄声多惨。谁可能救我离难？犹如渡旧沧桑，不输情难。刘学长，百般，正话你所讲嘅说话，我好感激。在呢种催花嘅暴力中。老伯你的慈善心肠真是万中都无一的。哎呀哎呀。咁试问除了你之外、啊、还海何处有明灯呢？自觉催花，我叹叹水深
多浪漫，你若贴身，双方为难。不要担，我一次浪过劫人还。万国师辈对心话，老师生应化正义谈自益。你不应所难，你应投洞，可能再升官。我连埋老人，应该把正义也参。有谁愿花离难？好了，不若以阿善越扩识。红夜眼用灯替火的一句不惹话。刘伯伯，令伯已无回生力，幸然恩老识花残。我愿同亡命走天涯，乞奉老人三一万。你身上可有钱银啊？哎呀，分文都未有。伯伯，但我身上还有首饰啊。于是足矣，但可将你手上嘅玉足去贿赂花婆，玉龙不难打破，你随我来呀、啊！你来，你来，你来，你来。我怕死就唔嚟，我嚟得就唔怕死啦！苏秋，苏秋，启禀大人，谢苏秋吐血身亡。啊！谢苏秋死咗，苏秋死咗，哎呀！苏秋为佢殉情而死，我要见一见佢。来此大人，你咗个谢苏秋，本来佢领导群芳，谁料佢收场惨淡。阿梁大人生死由天注定，不若将他的尸骸装在绿水之间。领命。大人，咩事案？你做阿护心，苏州生前我未曾见过佢，而家死咗你俾我见下佢，你可怜啊！大人，你人嚟，将呢个谢素秋嘅尸骸敲下万丈悬崖。领命。人嚟。将那狂僧滚走！少郎真不愧是多情之人，可惜相隔百步之遥，难道佢庐山真面啫？正是未见心上人，但道山前。爱断情忘，你都无遗憾咯。流将碧血寄远行，苦月龙潭难恋呢盏家。远处求生靠人啊，咁啊系啦。我记得二娘家夫怀官话。哦，是哪一个啊？拥有元明前世之啊。此人我曾经见过一两次啦。吓、啊？系，佢亦是太师堂下。一门生
姨娘拜佛似长关噶，不如我哋百里投奔都莫再夜还。相公，夫人，叫我出嚟有咩事干啊？烦你打扫西厢，因为我个难题都求就到啦。吓，咁啱嘅，今日我儿生女嚟咗，佢住在西厢。阿香环啊，吓咩事啊？夫人，快啲请表姑娘出堂，同阿姨丈相见啊。知道。咁啱嘅，咁你个儿生女喺边处嚟噶？哦，由京师嚟噶，男女借素秋，向儿丈情哦。哈，嘿呀，真系同名共姓者多，而生女又系谢素秋，长屋紫玉楼有个又系叫做谢素秋。二丈，生女正是紫玉楼谢素秋啊！你系紫玉楼谢素秋？系。哈，闻说佢以云断乡居，身壮悬崖噶啦。系你二丈。你又怎会知道云端乡居的事呢？良朋友信说分毫，我共赵宇宙曾结金兰土，爱断情亡梦未收，今日在牙庄遇难刀，佢话愧无面目返家劳，含恨记拥有夫人将近到。二丈，宇宙，佢就嚟呢处啊！哦，咁啊真系啱啦。啊，险死回生都难见谭乐面。今晚夜西窗渐烛红，华夜楼。话难拾今生看墨缘，谁料拥忧重现姻缘楼。不只话你欢喜啊，连带我都欢喜到流出眼泪嚟咯。你在路上咪同我讲过，话同嗰个赵生三载神交，始终未见过一面噶，系嘛？嗯。呢种可谓至情至性，尽此夜透怀送抱，豪烟扬，你此后莫再分毫啊！我亦都谢天谢地谢神灵，笑一句晴天行友王宝。苏秋，在往时我都可以收留你，在今日我不能收留你，希望你往别处投奔，另寻门路呢。相公，乜你讲啲咁嘅说话呢？素秋身世已经够可怜啦，你万不能对佢怜惜毫无啊！唔得，我点都唔能够收留佢嘅。二丈，假如我听唔到赵落嚟嘅消息，你唔收留我呢？我都唔会求你嘅，但系而家我不能不求你噶，我更要求你借此玉堂。俾得我月照落能下冤抱啊！我前某此生，此为媒着你一处玉堂清净地，岂可立够藏污？丫鬟，张灯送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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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怜
只薄人情冷。从今后欲求依靠，你已全无。一任饥寒交逼白头人，风雨折磨你个清贫妇。以无可恋炎凉地，纵使我怨门托孤，都要将你晒参团。白发你不如留将露泪洒天涯，将灯送下万回报。素秋，我都知道咁样做法系对你唔住嘅，不过我为咗保存故人嘅前途，不得不如此嘅啫。素秋，我讲俾我哋知啊，当日我受宇宙父真提携之恩，真系愧无以报。况且佢尚有慈母在堂，终日盼子成名，耳闷垂泪。若果我俾你见佢，即系误咗佢个前途，我岂不是以怨报德呢？道理道理道理。二长，假如我唔听到你呢番说话，我真系会错怪你咯。你都既然能够为一个咁难兄弟而顾虑万全，咁唔通我唔可以为一个至爱嘅人嚟忍痛成全咩？好啦，我怀念佢嘅慈母无依，我一切都依从你嘅吩咐啦。好啦，素秋，我而家同你约法三章。你讲啦，二长。嗱，一不能同宇宙见面；二锁闭离门，不能作出长之想；三纵然共宇宙碰面，不能说出真姓名，只可以认作王太守之女，不能把你嘅身世表白利好啊！大人，何以要素秋认作王太守之女呢？所谓贴邻而居，亦难免会相逢狭路。王太守已经死了200多年，所以我叫你认作其女，就算日后共宇宙碰面，亦可以谋血身之计啊。好啦，二长，我答应你。我愿黑荆堂长礼佛，双心凝下愿情当运，爱爱此世鬼旁前，之后决谋将夜半。难得难得，起身啦，夫人。啊、你带素秋去红梨园啦，咁你跟我嚟啦，嚟啦嚟啦嚟啦！赵公子到，难兄，哈难弟，你嚟到真系好啦。难兄，素秋已经死咗啦，我知道啦。兰弟，人死不能复生，你都唔好过度伤心，坐低而讲。而家抽心嘅时候，睇你仲着咁少嘅衫，用乜嘢冷亲你啊？你都要强烦加衣，保重下至好啊！张骞在，依堂摆宴。知道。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
咁夜你想去边处啊？我你唔讲我都知道你想去边处。你莫个志不令事，心不定啊！早已咩啲重门去诵经，唯怕秋风秋雨了。人兄望你早住痴心咯，都养性灵，方有慈祥鸳鸯同交话经，未曾相见得以当心马性，咪话老人的说话不忠痴人呢听，试问一见钟情又怎么的断情？素秋，你唔记得同你姨丈三张约法嘅啦咩？啊！凭寒从秋意忙吹息，可叹我即成梦困于情。恕我无应寻恨影，咁又点得啊？一读书人焉可言而无信呢？赵公子，呢度又书斋啦。伺候我了。哦，赵公子，你要早啲唞啦。花三月正高，远与人初静，已如三生梦，愁对月而明。受噶，追弹浪没半点残烛星，一梦三年才相认，佢有潘郎相貌到郎情，话鸳鸯心上与佢能交听，谁料望得梅开。水边来点滴香露水，只怕你醉醒灯昏，不见了如花影。明是镜中花，水中月，两般着手啊，啲也难成。你又何苦要只渴望梅冲击啊画饼？素秋，素秋。
梦入蓬台镜，难我三生约，微夫数借名，数秋。佢叫我啊！我听到佢叫你姐啦、啊，去啦！哎呀，可怜无湿孩儿，喇叭拜风神了神情。但愿尽香浓吹磨香炉，待玉签重把郎香风扑面，吹醒流灵啊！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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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空里月叹孤零，午夜里悲鸣。我为素秋伤情，痴郎早已也为爱失本性。奇怪，点解呢只蝴蝶向住我徘徊不去呢？吓！死后会多云花蝶，莫非香云花蝶影？哎呀，系啦，一定素秋佢冤魂不息，化成一只蝴蝶飞嚟安慰我啊！素秋素秋，你若果系，就枉我断肠相思咯。待我嫁我。为你取暖驱也寒，何以你又飞飞也飞，飞上蓬莱景，连我是花人啊，无双牙齿。我唔飞得，我唔跟得你去噶噃，与你比形啊，飞灵。尊重些，姑娘，真系唔好意思啦。因为我追咗一只蓝蝴蝶，一路追啊追佢，明明睇佢飞咗落你蓝裙之下嘅，我忽然唔见咗。啊，素秋，你嘅鬼魂去咗边处咧？素秋，佢嘅魂魄去咗边咧？呢位秀才，你左一句鬼魂，右一句蝴蝶，咁到底你？找鬼魂啊，定抑或找蝴蝶啊？我找鬼魂啊，鬼魂就即是蝴蝶，蝴蝶就即是鬼魂，魂花蝶蝶花魂一样啫。去咗边呢？你话？咁既然你话蝴蝶即是鬼魂，鬼魂即是蝴蝶，咁我话蝶影即是蓝衣，蓝衣即是蝶灵啫。蝶影即是蓝衣，
男医即是蝶灵。我明白了，那只蓝蝴蝶飞在你蓝裙之下就不见了。更是素秋的魂魄附托在你身上。姑娘，姑娘，我问你一声，你病过没的？未了。那你死过没？哎呀，乜你咁问人哋都有噶、我梗系未死过啦。哦，又未病过，又未死过噶。咁唔系啦，唔系啦。点解你好似傻傻地咁嘅呢？系啊，我都觉得我而家系傻傻地。姑娘，你唔知啦，因为我有一段伤心事。真系好惨噶！啊，乜你有一段伤心事，好好惨噶。系咧，我从来都未讲过人听噶。你可唔可以讲俾我听啊？姑娘，你同我素昧生定，我本来唔应该咁唐突嘅。不过一个人在最伤心的时候，若果人一问起，我哋只得快啲讲晒出嚟，我心就舒服啦。姑娘，若果你听见我呢段伤心事，你一定为我一洒同情之泪啊！有花有蝶芳云鸟，最惨是天涯无处拜清影。未曾相见已隔阴阳，你咁多情多义，我相信皇天不负有心人，你始终都会见到佢嘅。啊，我未曾见过佢面，佢就已经死咗噶啦。见过啩？未见过咧。见过咧。啊，姑娘，你真系得意啦！我未曾见过你，夹硬话我见过都得噶。此后谁怜孤雁影啊？蔡郎，你知情义已断，何必仲要为个素秋梦魂颠倒呢？姑娘，我真系今生今世都唔忘记得个素秋嘅。阿姑娘，我相信你都系把王多才嘅。嗱，我读个素秋俾我嘅师你听下。真好才學嘅，有一首寄情诗，写在图签上，传递在梅花冠，定交在锦衣冠上。佢话斜倚碧纱裙。
怀尽伤思绪，不见相思也人，染下相思已平我，依手华灯一份梦难成啊，收割年孤零，分龙难取暖。谁道天明？啊，素秋俾我嘅诗，我从来未俾人睇过噶。啊，你点会知啊？冇，咁我点会睇过呢？不过《归国女儿伤春》之句，都多数系如此噶啦。我断估嘅啫，咁啱会估得咁重呢？哦，呢首系最不长啦。佢话明薄似桃花，只薄是伊人那情，今日只上桃花，薄似秋凉凌。最后一首寄心声啊，写在红罗花，花风吹别他，归路永难平。啊，哦，姑娘，正话嗰句你话古种。这个又这么啱的、啊、你赶快吃饭神仙了。哦，怎会呢？不过又这么啱，我又估中啫。所谓天下有心人所见同，何况圣人都有云，话益则女中，那我中其一，又何难中其二呢？哦，哭哭哭哭一句十分情，只留得一分话冰。你未曾试过就唔知啫，唔信你试下。哎呀，我听见都怕咯，仲敢试咩？你睇下你，真系好似当着你系素秋。哎呀，素秋还素秋，我还我，又点会将我当系素秋呢？人逢失意后，知己最难求。啊，姑娘你真系好啦，
我而家当正你系我知己，知己啊知己，你贵姓芳名啊？我姓黄，叫做红莲。哦，红莲小姐。小姐啊，夫人叫你啦，快啲翻入嚟喎。秀才郎，我阿妈使雨娘叫我，我要翻入去啦。红莲小姐，我知道咁夜闯入你哋花园系唔啱嘅。我都要扯啦，我就住喺你哋隔篱书斋啫。吓、啊，难得你咁同情我，我希望你一阵间过嚟探下我，等我将啲伤心事。小姐啊，快啲翻嚟啊！夫人叫啦。我嚟啦。咁我扯啦吓。红莲小姐，你一定要嚟啊！我今晚等你，我等到天光我都等嘅。快啲翻入嚟啦！系啦，乜你仲想个隔篱书斋，仍系宇宙之弱添啊？哎呀，言而无信，何得为之人父？爸爸。我求你宽恕埋我呢次啦，伯伯，试问人非草木，谁能显示呢？我想话凭藉呢个最后嘅机会，解释佢嘅痴心。我点都唔会违背仪仗三章约法嘅。伯伯，伯伯。好啦，欲为佢痴心凭痴嘢，但不能破戒到天明啊！由来信约的最难忘，你莫过希门拥有灵啊！起身，起身！一人飞星提破千重爱，一任残羹敲碎我满欢情。何以采撷红利是何用意呀、啊？聪明如你、嗯，难道我的用意你尚未知咩、啊？老夫明白，哎、只紧要未到天明就快返离远了喎，吓、啊！去啦。Thank you.
心怀旧。那沙才乐，我同你讲明先啊，我过嚟探你，我只许你谈风月，我不许你再谈伤心往事噶。红莲小姐，啊，你拎住枝花，系咪送俾我嘅？系，我觉得同你交浅言深，真系愧无可敬，所以我拎枝花过嚟向你回礼啫。秀才郎，咁你前先呢枝花叫做乜嘢花啊？花喺外边我就见好多啦。我就唔知呢支叫做咩花噃，咁你估下？哦，瓶中莫不是海棠花？海棠花好无师兄噶，唔系海棠，系桃味咧？唔系，桃味美难清。咁唔系桃味，啊，系石榴咧？唔系。石榴有花开下灵根，啊，系碧桃花啦。秋尽桃花都已凋零。秀才郎，你估唔到呢，真亏你系一个识花之人，连呢一种红梨花你都估唔到。我真系唔识噶，白梨我就见过。红梨我就未曾见过啦，咩有种叫做红梨花嘅咩吓？系，我一生好爱红梨，但系我都唔知佢点嚟噶。不过我听见老一辈嘅花王话，佢话梨花啊梨花，大系分离之花，人故不忍别离，花亦不忍分枝。所以梨花一血久染成红，就变咗红梨花咁话喎。原来红梨花系咁嚟嘅，系花本无枝都想咁分离之痛，试问人逢永别。情何以堪呢？啊，原来红梨花佢嘅意义咁深长噶。啊，不如我哋同作咏梨诗一首咧。啊，咏梨诗啊，好。欲知红梨画意暗示，怎奈佢梦魂颠倒欠聪明。不若就知吹红梨一点兼了你痴郎三分明。秀才，咁你想共作咏梨诗呢？系啊，请小姐指教。咁秀才先请。咁我唔客气。有了，本份篇儿白雪香。好，谁知今日却浓妆，秋千院落融融月，收到红烟碎海棠。哎呀，好诗啊，秀才好诗。如此好诗，焉可无墨痕写记呢？待我洗砚研墨，樊小姐如不一挥。好，
你写啦。点解咧？我唔识写嘅。我唔信，啲人得咁好书，点会话唔识写字嘅啫？咁唔系话唔识，不过写得唔好，就无谓写啦。提起写字，我又想起素秋啦。佢写得字真系写得好好噶。朝花字。人得意，两句望断寒暄。哎呀，秀才，我都话咗唔好讲以前事咯。你讲下又喊，想下又喊，剩得我一个人孤清清又乜好呢？唔啱咁啦，秀才。啊？以身替代。我是素秋啦，红莲小姐，你对我真的好，我无形中真的当了你是素秋一样。你听到鸡声啼破窗前，未去用人狂家，秀才郎，我要走啦，红莲，你要走啦，知己，我哋有冇后会之期呢？后会，后会，后会无期啊！采得一箩花，衣食都受缺，提醒你的采花人，独有红泥不可接。独有红泥不可接、啊、老伯、哦、老伯，秀才郎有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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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我正话听见你讲啲独有红泥不可接，点解噶？呢位秀才郎从未见过面啫、啊。我就住喺呢间书斋啫。哦，唔怪之啦。啊，你问我话点解独有红泥不可接？系系啊，凡系红泥花有人采接呢，此人必不得善终噶、啊。秀才郎啊，红泥花是否系一个男衣女子所赠噶？系啊。你点知啊？哎呀，真系一个男衣女子赠送俾你。哎呀，素才郎，你此番见咗鬼啦！点解？唔住，我先问你，呢度隔篱嗰所红梨园，你知道系边个嘅花园吗？我唔知啊。我唔讲量你都唔知，就系黄同之太秀嘅花园嚟噃。哦。黄同之是哪一朝的官宦，你又知不知道？不知道。黄同之太秀、啊、死了200多年了，
那个蓝衣女子啊，就是那个黄太守的千金来啊。那个千金坏就坏在他个千金的身上啦。为什么呢？他个千金小姐当日归全难明，留得香云化妖精啊。他在身的艳迹刘华冰，唯无一个书生呢的参孙啊。请此后秋灯夜雨出现个南上的影，爱向青年把计倾啊。哦，珠宝白骨成堆埋荒啊，劲啊，三更云遮月啊，佢就摇动个换云岭。哎呀，哎呀，灯下红莲艳，原是俏幽灵啊。兰帝，兰兄，大人，兰帝，我同你共饮之时，都对你曾经讲过噶啦，话明隔篱有鬼，叫你千祈唔好步进陵园。点知你而家遇咗鬼迷，此地都唔好多留，不如上京吧。张先，快啲替阿赵公子马上执行你。红莲虽无可恋，但系同我有半席之缘啦、啊。我想话众星一哭红莲，然之后至登情啫。不必啦，无谓啦。兰兄，我要还咗我嘅心愿。红人星，香花动谢，今生实已了庆。哎呀，你听下，啊，做咩？点解好似有女子喊声啦？唔系啩？冇啊，系有啦。我哋就听唔到啦。钱大人，你听到吗？钱大人，系咯，兰弟，边时有人喊啊？你去吧。喜情啦，冇人喊。系啊，我去啦，兰兄。望孤魂难领，莫拜我，我有心爱护情，这个苍苍年老人虽明，泪滅成的世永未成。苏秋，愧罪荣利都是你咎由自取，你仲喊乜嘢啊？爸爸，嗯，我要走啦。嗯，我要走。唉，处处都是贤良地，你走去边度啊？嚟到雍丘，我就承认我有个旧时嘅姊妹叫做沈永新，佢系住喺呢度嘅，我同你去投靠佢啦。哦，你真系想离开呢处啊？啊，伤心的。我真的不愿再留。好了，不要哭啊，不要哭。等我捉齐我们的衣物向大人辞行啊。
我是东镇，正想问你可有此事？小小人哪敢欺骗上爷？啊，师兄，在你立将苏秋与刘公道，哪里见我？领命。哈哈哈哈哈哈！谢苏秋啊，谢苏秋，你不死在悬崖中，亦生住我金屋之内啊！你若不肯战阵成伴，我要把你一刀杀去。刘学长，你的已是风烛残年，生死都本无足道了。只不过我念你既往忠诚啊，免你一死，必认我留在府中阴司。嗯。同志们，罢了，罢了。各位同僚，一直送失平安，都是杨将老夫欺天一处啊！我好应该多个红酒添香。罪朕被人是啊，今日请各位同僚到来一聚共话。启禀相爷，何事？两旁的尽是心腹，你不妨直告。启禀相爷，新帝在汴京登基，相爷贿赂金邦，计谋失败，特命开封殓盘，首府稽查回报上谕，开封府就叫宇宙金科状元啊！回参，领命。纵然树倒猢狲散，也不影响水帘洞里把身全领。好比从空降下断云里，更无一个把两留。哎，老平将，枉你身为一朝相国，竟不知礼下于人，必有所求之理嘅。白头翁纵有良谋，你已丧在你识才嘅气焰啦。刘学长，相爷，好，你若能解得燃眉之祸，好啦，冇办法，自当躬身拜听老人言。不用插那香那堆，只求一佳丽，以当年年画计，用在眼前，且把花灰放上那衣，再把红梅剑插画当前，烟蒂的黄就应那月。方是风流小状元啊，孝当年个黄云欠貂蝉，美人可把乾坤啊转。嘿嘿，哈，刘学长，你真系好计，好妙计。
爷来，在将红利二插文凭之枪，知道。爷来，在传谢素秋，传谢素秋。拜见上爷。免。阿素秋，点解你头也唔梳，脂粉呢又唔搽？哦，你仲着埋一身高素嘅衣裳，咁啊点显见得你婀娜娉婷、好身段啊？啊！入上门而无梳洗，不涂脂粉把愁填。你往日唔查脂粉，我唔怪你啊！你今日要查厚啲先啱啊！因为点解咧？因为老夫嘅安危系在新科状元赵宇洲嘅手上，我今日都宁愿你作状元妻，都不为夫子妾咯。诶，阿小秋啊，一阵新科状元到嚟啊，你最紧要喺佢面前歌舞一回。仲要替佢招风打扇啊！啊！待我调脂弄粉添脂色。哎呀，我真系唔制啊！点解我有个白发上爷万事凤，要去扇个飘风小状元啫？你当做啊好心，可怜啊我几廿岁啊，你体谅下我，应承我啊！哎呀，相爷，做咩啊？咁你舍得我噶啦？你估我又舍得你咩？系啊，相爷真系唔舍得你个臭啊！哎呀，我都系唔制嘅。你点解啫？点解我有相爷唔嫁？要去嫁状元啫。哎呀，阿秋，因为我几廿岁嘅安危呀、啊，你一答应我，我就安乐晒噶啦。答应我啦，你当如做下好事啦，秋，应承相爷啦，应承我啦。好啦，好啦。经故人不知为天下远，爱上国嘅难秋世上缘。起红利插天华堂中，行雨过云收红莲叶。告禀相爷，新科状元到。一嚟，端椅过后。郎驾到又失远迎，恕罪恕罪，岂敢岂敢。阿状元郎，想老夫今日乃小宴之期，所以与同僚一聚，好望阿状元郎你
假如三分薄面于今时，孤存颜面于日后啊！人嚟，在，快些准备金盏银盘，重开宴。慢咗，奴相爷，古来有个董狐，铁得住春秋，把中间善恶从长判啊！我只怕替你掩得一时，唔能够同你遮得一世。与其护你总有摆尾之日，不如索性张牙舞爪路人前呢。骂得好，骂得妙。阿状元咯，执法有公私之分，同仆岂无通用之理呢？哎，此事不谈，不如我哋先饮一杯顺路，且看十二金钗同无线呢。老相爷，下官身从帝院来，初踏平章府。帝王家尚未闻有古瑟笙歌，何以平章府？反为会品足调筵一下。一针到肉，真系针针见血啊！主公，你们个个退下。请。我催前向你讲句知心话，人不风流枉少年呢。我个谢素秋，佢嘅家可以换连城，我如今的愿把花灰谢素秋，嘿，花灰恨啊一月老夫离欠，想登谁断风筝啊断。盘秋谁断？定秋年啊有千金啊难买还魂牵。秋灯月啊难以再重现。吹花拂啊醉，你当难免。偏是冤家现堂前。宰割无心全欺骗，招恩难有再争啊算。我叫佢出画堂，都与你重相见。神交客真假两难辨，一声金溜全歌线，再朝花灰现眼帘。你都莫把生人当作鬼魂出现嘞！花呀，花呀，花呀。
记重字，亦记红脸，不拘爷到树斋花插在案前，风雨迎伴透灯相对户外莲。之人还有伏言之怪，到底呢处系平章府，抑或系地狱门呢？吓！望把惊魂暂念，应禅卷。红莲原是秋凉边啊！系，昔日你代蒲姜吹崖枝，因为你嘅难兄不许佢重伤雅恋。点解？系恐怕郎君是癫。花王乃是吾所编的嘛，归华连篇，无非想强断言。相爷巧设迷魂局，借出名花卖鸡野鸳。今人不知安能静，去官且再重新见。情有可原，你罪无可恕啊！何须哭拜好姻缘，公理私情难混乱，不许权奸翻爱船，借去紫罗铺啊，装半边豺狼面目可还原。数秋未知你难逃变，大张口径想今闻，
无山云的舟，红颜女人来帮。啊，妈妈妈妈妈！执法的万岁，斩我一剑，有情啊人间，情熟啊断，立重啊情去。上啊依然嘅话痛大分点，好待全身口角暗衰然，虎豹啊中衰山上啊脸，烽火啊难免只了缘，系竹令无红丝呀。要走啊，处处都是炎凉地，你走去边度啊？嚟到雍丘，我就承认我有个旧时的姊妹叫做沈永新，她是住在这里的，我同你去投靠她啦。哦，你真的想离开这处啊？伤心地，我真的不愿再留。好了好了好了，我唔好行啊，唔好行。等我捉齐我哋啲衣物，向大人辞行啦，啊。丞相问你可有此事？小小人哪敢欺骗相爷？啊，师兄，在你立张苏秋与刘公道，哪里见我领命？哈哈哈哈哈哈！谢苏秋啊，谢苏秋，你不死在悬崖中，亦生住我金屋之内啊！你若君千针成伴，我要把你一刀杀去。刘学长，你的已是风烛残年，生死都本无足道了。只不过我念你既往忠诚啊，免你一死，必认我留在府中阴仙。同志们，罢了罢了，是碧桃花啦，抽尽桃花都已凋零。秀才郎，你估唔到呢，真亏你是一个识花之人，连呢一种红梨花你都估唔到。我真系唔识噶，白梨我就见过，红梨我就未曾见过啦。
你有种叫做红梅花的咩啊？是我一生好爱红梨，但是我都不知道它怎么来的。不过我听见老一辈的花王说，他说梨花啊梨花，但是分离之花，人故不忍别离，花亦不忍分枝，所以梨花一血久染成红，就变成红梨花咁话我。原来红梨花是咁嚟嘅，系花本无枝都想咁分离之痛，试问人逢永别，情何以堪呢？原来红梨花它的意义咁深长的，不如我哋同作咏梨诗一首咧。啊，咏梨诗啊，好。欲知红梨花已暗示，怎奈佢梦魂颠倒欠聪明。不若就知吹红梨一点惊了你痴郎三分明。秀才，那你想共作咏梨诗呢？系啊，请小姐指教。咁秀才先请。咁我唔客气。有了，本份篇儿《白雪香》好。霜晚再现，闺秀闭夜门，微服暴雨惊。若说恩爱，亦会埋身啊掩住情。姑娘，你未曾试过就唔知啦，唔信你试下。哎呀，我听见都怕咯，仲敢试？看看你真的好像当着你是素秋。哎呀，素秋还素秋，我还我，又怎么会将我当是素秋呢？人逢失意后，知己最难求。姑娘你真的好了，我现在当着你是我知己。知己啊知己，你贵姓芳名啊？我姓王，叫做红莲。哦，红莲小姐。小姐啊，夫人叫你啦，快啲翻入嚟喎。秀才郎，我阿妈使雨娘叫我，我要翻入去啦。红莲小姐，我知道咁夜闯入你哋花园系唔啱嘅。我都要扯了，我就住在你们隔离书斋而已。
难得你咁同情我，我希望你一阵间过嚟探下我，等我将啲伤心事。小姐啊，快啲翻嚟啊！夫人叫啦，我嚟啦。咁我请啦吓，林小姐，你一定要嚟。我今晚等你，我等到天光我都等嘅。快啲翻入嚟啦！系啦。不过一个人在最伤心的时候，若果人一问起，我哋只得快啲讲晒出嚟，我心就舒服啦。姑娘，若果你听见我呢段伤心事，你一定为我一洒同情之泪啊！有花有蝶芳云渺，最惨是天涯无处拜清影。未曾相见已隔阴阳，你咁多情多义，我相信皇天不负有心人，你始终都会见到佢嘅。啊，我未曾见过佢面，佢就已经死咗噶啦。见过啩？未见过咧。见过咧。姑娘，你真系得意了，我未曾见过你，夹硬话我见过都得噶。此后谁怜孤雁影啊？蔡郎，你知情义已断，何必仲要为个素秋梦魂颠倒呢？姑娘，我真系今生今世都唔忘记得个素秋嘅。阿姑娘，我相信你都系把王多才嘅。记得红梨花，又记起当年情景，
意气还在咯。花呀香难见，难见天梦不见幻觉有红泥烟，亦记重风雨迎伴秋灯相对户外连两早天，又凭计声景个玉树天，意秒玉人面，目送鬼哭鬼影重现。诗人还有伏言之怪，到底呢处系平章府，抑或系地狱门呢？吓！伏言之怪，到底呢处系平章府，抑或系地狱门呢？吓！
点解上古堂中都有呢一种红梨花呢？吓，我见到红梨花，就记起当年情景，依稀还在咯。花也长，花也风雨迎伴秋灯相对户外聊天凉早天又凭计声景个容如天意秒欲人面目送鬼哭鬼从前之人还有伏炎之怪，到底呢处系平章府，抑或系地狱门呢？吓！姐，哎，所谓天下有心人所见同，何况圣人都有云，话益则累众，咁我中其一，又何难中其二呢？哦，哭哭哭，哭一句十分情，只留得一分话定。你未曾试过就唔知啫，唔信你试下。哎呀，我听见都怕咯，仲敢试呢？你睇下你，真系好似当着你系素秋。哎呀，素
秋还素秋，我还我，又人怎会将我当为素秋呢？人逢失意后，知己最难求。啊，姑娘你真系好啦，我而家当正你系我知己，知己啊知己，你贵姓芳名啊？哈，嘿呀，真系同名共姓者多，而生女又系谢素秋，长屋紫玉楼有个又系叫做谢素秋。二将，生女正是紫玉楼谢素秋啊！你系紫玉楼谢素秋？系。哈，闻说佢以云段乡居，身壮悬崖噶啦。系呢，二将。你又怎会知道云段乡居的事呢？良朋友信说分毫，我共赵宇宙曾结金兰铺，爱断情亡梦未收，今日在牙庄遇难刀，佢话愧无面目返家劳，含恨记拥有故人将近到。二将，宇宙，佢就嚟呢树啊！哦，咁啊真系啱啦！啊，险死回生都难见残落面，今晚如西窗见烛光，话夜老。话难十今生看墨缘，谁料拥忧重现姻缘老。不只话你欢喜啊，连带我都欢喜到流出眼泪嚟咯。你喺路上咪同我讲过，话同嗰个赵生三载神交，始终未见过一面噶，系嘛？嗯。呢种可谓至情至性，尽此夜偷怀送抱，好鸳鸯，你此后莫再分途啊！我亦都谢天谢地谢神灵，笑一句晴天行友王宝。苏秋，在往时我都可以收留你，在今日我不能收留你，希望你往别处投奔，另寻门路呢。相公，乜你讲啲咁嘅说话呢？素秋身世已经够可怜啦，你万不能对佢怜惜毫无。顿此夜偷怀送抱，好鸳鸯，你此后莫再分途啊！我亦都谢天谢地谢神灵，笑一句晴天行友王宝。苏秋，在往时我都可以收留你，在今日我不能收留你，希望你往别处投奔，另寻门路呢。相公，乜你讲啲咁嘅说话呢？素秋身世已经够可怜啦，你万不能对佢怜惜毫无啊！唔得，我点都唔能够收留佢嘅。二将，假如我听唔到赵落嚟嘅消息，你唔收留我呢，我都唔会求你嘅。但系而家我不能不求你噶，我更要求你借此玉堂，俾得我与赵郎能下冤抱啊！我前某此生，此为媒着你一处玉堂清净地，岂可立够藏污？丫鬟，张灯送下。张灯送下。张灯送下。
张灯送客。可怜只薄人情冷，从今后欲求依靠的已全无。一任饥寒交逼白头人，风雨折磨你个清贫苦。以无可恋炎凉地，纵使我愿门托孤，都要将你杀意参半。白发你不如留将露泪洒天涯，将灯送客万回报。素秋，我都知道咁样做法系对你唔住嘅，不过我为咗保存故人嘅前途，不得不如此嘅啫。素秋，我讲俾我哋知啊，当日我受宇宙父亲提携之恩，真系愧无以报。况且佢尚有慈母，可惜红叶啊，用灯替啊火的入去不得话。老伯伯，命薄已无回生力，幸然恩老识花残。我愿同亡命走天涯，乞奉老人三餐饭。你身上可有钱银啊？哎呀，分文都未有。伯伯，我身上还有首饰的。于是足矣，大可将你手上的玉竹贿赂花婆，玉龙不难打破，你随我来呀、啊！你来呀、啊！我怕死就唔嚟，我嚟得就唔怕死啦！苏秋，苏秋，启禀大人，谢苏秋吐血身亡。啊！谢苏秋死咗，苏秋死咗，苏秋系佢殉情而死，我要见一见佢。来此大人，你咗个谢苏秋，本来佢领导群芳，谁料佢收场惨淡。阿梁大人生死由天注定，不若将他的尸骸装在绿水之间。领命。大人，李少安，你做话好心。苏州生前我未曾见过他，现在死了你给我见下他，你可怜啊。大人，你是人来，将那个谢素秋的尸骸敲下万丈悬崖。领命。人来，将那狂僧滚走。少郎真不愧是多情之人，可惜相隔百步之遥，难道他庐山真面啫？余荣伤心太郎，我同你讲明先啊，我过嚟探你，我只许你谈风月，我不许你再谈伤心往事噶。哦，红棉小姐，啊，你拎住枝花，系咪送俾我嘅？
是，我觉得同你交浅言深，真系愧无可敬，所以我拈支花过嚟向你回礼啫。秀才郎，咁你知唔知呢支花叫做乜嘢花啊？花园外边我就见好多啦，我就唔知呢支叫做咩花噃。咁你估下？哦，瓶中莫不是海棠花？海棠花好无私啊！唔系海棠，系桃味咧？唔系。桃味美难清，咁唔系桃味啊，系石榴咧。唔系，石榴有花开下灵丹。啊，系碧桃花啦。秋尽桃花都已凋零。秀才郎，你估唔到呢。真亏你是一个识花之人，连这种红梨花你都估不到。我真的不识的，白梨我就见过，红梨我就未曾见过。你有种叫做红梨花的咩？是，我一生好爱红梨，但是我都不知道它怎么来的。不过我听见老一辈的花王说，他说梨花啊梨花，但是分离之花，人故不忍别离，花亦不忍分枝，所以梨花一血久染成红，就变成红梨花这么说。原来红梨花是这样来的。是，花本无知都想感分离之痛，试问人逢永别，情何以堪呢？秋一向孤芳自赏，不畏权势，我睇想填满嗰本花茶都几艰难呢。参见相爷。阿师兄，你来得正好，你埋位坐下。谢相爷。相爷，金邦来使已经答应你20粒夜明珠，120名歌姬，然后就保存你上位尊荣。但是必须有一个女子美貌如花，方有得金城上眼嘛。哦，老夫但得保存六位，我都如愿足矣了。即但是120名歌妓之中，多数庸脂俗分，试问谁可领班啊？张爷，所谓侍女班头，当有天之角色。我想除了紫玉楼谢素秋，冇边一个值得敌忧顾盼啊。嘿，阿师承你想得多啊。阿谢素秋都本应立为夫子妾啊，我为全相位都未敢把花堪啊。我非煎换翠玉的人来，何故姗姗来迟，会连报万应。紫玉楼自素秋向相爷请安啊。向梁大人请安。如烟。向刘学长请安。有礼有礼。我是啊，是苏州
何以你心神恍惚而坐立都不安啊？啊！相爷，非是卖个人意难，要受何堪但直盼，宫中上席归来安。唯怕秋风秋雨了人兴，望你早绝痴心咯，都养性灵，方有慈上鸳鸯同教化经，未曾相见得以当心马性，咪话老人的说话不忠痴人呢听，试问一见钟情又怎么的断情。素秋，你唔记得同你姨丈三章约法嘅啦咩？听寒从秋意忙吹息，可叹我即成无困于情。人书可无言寻寻影，咁又点得啊？一读书人焉可言而无信呢？赵公子，呢度又书斋啦。你伺候我了。哦，赵公子，你要早啲唞啦。花三月正宫，婉如人初静，已如三生梦，愁到月而明。醉弹梦没半点沉俗声，一梦三年才相认，佢有潘郎相貌当，边一个值得敌友顾盼啊？嘿，阿师承你想得多啊！阿谢素秋都本应立为夫子妾啊，我为权相位都未敢马化贪啊，我非煎换翠玉的人来，何故姗姗来迟，佢连步慢应。自素秋向相爷请安啊，向梁大人请安，向刘学长请安，有礼有礼，我是啊，是素秋，何以你心神恍惚而坐立都不安啊？啊！相爷，非是卖个人意难，要受何堪但直盼，
上席归来晏，玉堂礼部都未等下，处处请安言布马，家家游走更陪餐，若则奔波神又下，唉，可怜我得安闲处未安下。相爷请坐，素秋告辞啦。咪下去，素秋，就算你坐唔得安乐都要坐㗎啦，只怕你一阵想坐都冇得俾你坐，你想行都唔俾你行啦。相爷，素秋一定要公辞嘅，色花学从流难开人登堂从帝山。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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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点得啊，一读书人焉可言而无信呢？赵公子，呢度又书斋啦，唔使你伺候我啦。哦，赵公子，你要早啲唞啦。月正宫，婉如人初静，已如三生梦，愁到月而明。醉弹梦没半点沉俗声，一梦三年才相认，佢有潘郎相貌到郎情，话鸳鸯心上与佢能交听，谁料望得梅开美情。水边泪点滴香浓睡，只怕你醉醒灯昏不见了如花影。坐，以堂摆宴。对了，心欲光，心托盼。
秋啊，而家咁夜你想去边处啊？我你唔讲我都知道你想去边处。你莫个志不令事，心不定啊！早已咩啲重门去诵经，唯怕秋风秋雨了人兴，望你早绝痴心咯，都养性灵，方有慈上鸳鸯同教化经。未曾相见得以当心马声，咪话老人的说话不忠痴人呢听，试问一见钟情又怎么的断情。素秋，你唔记得同你姨丈三张约法的了咩？清寒从秋意忙吹息，可叹我即成无困于情。我不能偷应意中人，书可无应寻痕影。咁又点得啊？一读书人焉可言而无信呢？赵公子，呢度又书斋啦，唔使登送客。可怜只薄人情冷，从今后欲求依靠的已全无。一任饥寒交逼白头人，风雨折磨你个清贫苦。以貌可恋贤良地，纵使我愿门托孤，都要将你世参同。白发，你不如留将露泪洒天涯，将灯送客万回报。素秋，我都知道咁样做法系对你唔住嘅，不过我为咗保存故人嘅前途，不得不如此嘅啫。素秋，我讲俾我哋知啊，当日我受宇宙父真提携之恩，真系愧无以报。况且佢尚有慈母在堂，终日盼子成名，耳闷垂泪。若果我俾你见佢，即系误咗佢个前途，我岂不是以怨报德呢？道理道理道理。二长，假如我唔听到你呢番说话，我真系会错怪你咯。你都既然能够为一个咁难兄弟而顾虑万全，咁唔通我唔可以为一个至爱嘅人嚟忍痛成全咩？好啦，我为念佢嘅慈母无依，我一切都依从你嘅吩咐啦。好啦，素秋，我而家同你约法三章。你讲啦，二长。嗱，一不能同周见面，二锁闭篱门，不能作出长之想，三纵然共宇宙碰面，不能说出真姓名，只可以认作王太寿之女，不能把你的身世表白利好啊。大人，何以要素秋认作王太寿之女呢？唉，所谓贴邻而居，
亦难免会相逢狭路。皇太守已经死了200多年，所以我叫你认。好待方差老王苏秋，何以采撷红利是何用意呀？聪明如你，难道我的用意你尚未知咩？老夫明白明白，只紧要未到天明就快返离远了喎。去啦去啦去啦。同你讲明先啊，我过嚟探你，我只许你谈风月，我不许你再谈伤心往事噶。红莲小姐，你拎住枝花，系咪送俾我嘅？系，我觉得同你交浅言深，真系愧无可敬，所以我拎枝花过嚟。向你回礼。哦，老夫但得保存六位，我都如愿足矣咯。即但系120名歌妓之中，多数庸脂俗粪，试问谁可领班啊？张爷，所谓侍女班头，当有天之角色。我想除咗紫玉楼谢素秋，冇边一个值得敌忧顾盼啊！阿师承你想得多啊！阿谢素秋都本应立为夫子妾啊，我为权相位都未敢马化贪啊！我非尖换翠玉嘅人来，何故姗姗来迟？佢连报万应。自素秋向相爷请安啊！向梁大人请安。如烟，向刘学长请安。有礼有礼，我是啊。是。小丑，何以你心神恍惚，而
而坐立都不安啊！相爷，非是卖个人意难，要受何堪担直攀？宫中上席归来晏，玉堂礼部都未等下，处处请安严布马，家家有酒更陪餐。若则奔波神又下，唉，可怜我得安闲处未安下。相爷，请集。素秋告辞啦。咪下去。素秋，就算你坐唔得安乐都要坐噶啦，只怕你一阵想坐都冇得俾你坐。是不三家难过，心碎我碎的也独有树荣，伤心。太郎，我同你讲明先啊，我过嚟探你，我只许你谈风月，我不许你再谈伤心往事噶。哇，红莲小姐，啊，你拎住枝花，系咪送俾我嘅？系，我觉得同你交浅言深，真系愧无可敬，所以我拎枝花过嚟。向你回礼啫，哎，秀才郎，咁你前先呢枝花叫做乜嘢花啊？花园外边我就见好多啦，我就唔知呢枝叫做咩花噃。咁你估下？哦，瓶中莫不是海棠花？嗯，海棠花好无师兄啊！唔系海棠。是桃味呢？不是桃味艳美难清，不是桃味啊，是石榴呢？不是石榴有花开下灵丹，啊，是碧桃花啦。秋尽桃花都已凋零。秀才郎，你估唔到呢，真亏你系一个识花之人，连呢一种红梨花你都估唔到。我真系唔识噶，白梨我就见过，红梨我就未曾见过啦。咩有种叫做红梨花嘅咩吓？系，我一生好爱红梨，但系我都唔知佢点嚟噶。不过我听见老一辈嘅花王话。他说梨花梨花，但是分离之花，人故不忍别离，花亦不忍分枝，所以梨花一血久染成红，就变成红梨花这样说我。原来红梨花是这样来的。是花本无枝，都想咁分。启禀大人，谢素秋吐血身亡。啊！谢素秋死咗。素秋死咗。素秋为会殉情而死，我要见一见佢。来此大人，你咗个谢素秋，本来佢领导群芳，谁料佢收场惨淡。阿梁大人生死由天注定，不若将他的尸骸装在绿水之间。领命。大人，咩事案？你做阿好心，苏州生前我未曾见过佢，而家死咗你俾我见下佢，你可怜啊！大人，你忍你，将那个谢素秋的尸骸敲下万丈悬崖。
领命。人哋将那狂僧滚走。小郎真不愧是多情之人，可惜相隔百步之遥，难道他庐山真面啫？正是未见心上人，但道山前血，爱断情忘，你都无遗憾咯。流将碧血寄远行，苦月龙腾难恋呢盏噶，愿处求生靠人啊！咁啊系啦，我记得二娘家夫怀官话，哦，是哪一个啊？拥有元明前祭之啊！此人我曾经见过一两次啦。吓、啊？系。他亦是太师堂下一门生，我二娘拜佛似长官的，不若我哋百里投奔都莫再夜还。夫人，叫我出嚟有咩事干啊？烦你打扫西厢，因为我个难题都求就到啦。吓、啊，咁啱嘅，今日我儿生女嚟咗，佢住在西厢。阿香环啊，